大家好，我是道一文斌。今天我给大家分享一个小孩子的病例。小孩子是在经方的体系里面是非常非常特殊的，相对来说比较容易给他调理的那个人群。本案例里面呢，这个小孩呢是10岁，是个女孩。这个人呢，长期呢他低热、咳嗽，就是说一感冒就咳嗽低热，然后过段时间就好了。好了以后呢，他一感冒又感冒低热咳嗽，就是这种情况。那个长期的这种折磨这几年折磨下来呢，人看上去呢也很虚弱。那小孩子他的窗口期是什么？它有一个特殊性，大家一定要注意，就是小孩他处于长身体的时候，他各种组织都在蓬勃的生长，所以这个人他的气运行在什么地方，或者说他的能量集中在什么地方，都集中在他的各种在生长的组织当中。好，那在张仲景的体系当中，伤寒论体系当中，这种组织是属于叫中。我们平时说阴阳、表里、虚实、寒热、八纲辩证。其实这个八纲有时候说它是为了对称文字的对称，表里实际上应该是表中里，有个中在里面。中这个东西呢，他说有时候会影响到表，有时候会影响到里，但是它还是一个比较独特的那个存在。这个问题以后再展开说。这个问题其实很有意思。我们中医说的表中里，其实有具体的所指向的，并不是说那种虚幻的概念，不是，特别特别的具体。有时候人家一说这个病，你这个是定位在哪个方面啊？所以我们中医伤寒论体系，注意是经方体系，对小孩子的认识是什么呢？是属于中。如果他一直感冒、咳嗽、低热，那说明什么？说明有一种慢性的炎症。而事实上，西医诊断这个小孩子呢，说他是那个肺门处有炎症。肺门大家知道，就是在肺内侧靠近中隔和脊柱的地方，这些地方遍布的那个淋巴、血管、气管这一类东西。这一带那明显也是中定位。这里我要提一点，我这里所说的一切都是属于这种慢性的，像它已经延续几年都是慢性的。如果是急性的吧，那你不能这么考虑。急性的它有时候会定位会产生短暂的那种迁移。如果是急性的话，那你要考虑麻黄石膏这一类的。所以呢，这个小孩的病比较好治。儿童期它本身就是一个巨大的窗口期，长身体就是一种建设时期。当然了，小孩子你看人一直在动，他的阳气也是比较旺的。小孩子他可能是有另外一个特征，就是他阴容易虚这个对我们大陆来说，医生可能听得更舒服阴容易虚所以呢，在伤寒论世界里面，你要注意，碰到这种情况，这种小孩子，然后他有某种慢性炎症，
那最简单的什么方式呢？那就是小柴胡汤了。好，那本案例我们就用小柴胡汤。小柴胡汤，他知道，它是一个那个比较柔性的、比较柔和的，又是补，又是有点泻的，那它的这个药，你看它里面柴胡、黄芩，这个清热的药。清热其实在中医里面实际上有一种消除炎症的意思。热炎字嘛，我们中国字里面炎就是两个火嘛，所以这柴胡、黄芩那实际上就是有一个慢性炎症。半夏生姜呢，就是一个是祛痰也好，一个是对那个胃口有好处。像这种长期受折磨的人，胃口也应该有点差。那当然他有点虚了，有可能要用点人参吧。然后我们老花样再补点大枣、甘草，这是中景来补益的最好的东西。好，所以要记住一个关键原则：儿童期处于生长期，它的窗口期是中，定位在中，以柴胡剂为主要的调理方向。好，那就这样，谢谢大家。